内蒙啊，到那个青海那边儿，再转一转，行、哦。啊，就是全国各地跑。对。大哥今年有多大？我五十多了吧。你有五十多吗？啊，看你这不太像、啊。不像五十多吗？像四十多。五十多了。啊，好。今年都五十六七了吧？哦，那你还真不像，真就看你四十八九那边。对对，反正是咋说的，站外边吧，也不是这么老累，就是稍微年轻一点。对，包括你这个头型，你看多精神，看着，发型，这显得精神，一般都我一说五十多都他们都不相信，不相信，不太相信，都说你四十多了，不可能五十多。对，我们有二斤的瓶子，有三斤的，有五斤的，压几斤装几斤。你那个桶就是给他们分好了是吧？对。什么米什么米？对对对对。这个桶里香味比较浓啊。对，浓度大，浓度可大了。你看，年头。最多的时候能卖多少？最多卖个一千二三，要大批的卖的话，有的压的多的话，卖个一两千的有，最多三千多也有，三千二，三千二三的，就这样，那可以哈，